哥伦布纪念碑，1888年建的，为了巴塞罗那第一场万国博览会，巴塞罗那有两次世博。啊，是啊，那哥伦布。这边看就比较清楚。哎，那应该一边一个。警察只是经过了一下。1889年建的。那次也是第一次奥运会运会典礼。这个整个都是奥运村。我那些运动员的92年西班牙赚最多钱的奥运会，这是一个 casino Barcelona。 Barcelona 的海边，还有好多人哦。